妈，你若常常出现伫咧病院替我解围，啊，伫咧转来路的，啥物话拢无爱讲，是发生啥物代志啊？你讲你要出去行行的，结果你行去甲病院，这个代志哦，你好好甲我讲个清楚。我是一个病人，去病院了解我的病情，哪有啥物好奇怪？你确定是要去看医生，还是要去关心美琪小姐的状况啊？啊！恁妈就发现咱爸仔囝怪怪，一直甲我问，我也毋知影要安怎继续甲阮问，所以我甲真相拢甲讲啊啦。我偷偷对你行去甲病院，我看你入去病院哦，我心拢凉去啊！我上惊你去伤害着美琪，上惊哦，你一错再错，你知无？斌如，你真正无爱互美琪小姐请来机会是？你毋是答应过我，你绝对袂着因为结婚的代志去继续伤害伊。敢讲拢是咧甲我应付的心？妈，你知影这件代志嘛好？较毋免我面对你的时阵，感觉真自责。你真正要隐瞒你无破病的事实，要去伤害迄个无辜的美琪小姐？伊毋是无辜的，伊是想要用这件代志来威胁我，伊是想要破坏我的幸福，伊甚至是要代替我做新娘去嫁予志文。妈，这是我最后一遍会当转去志文身躯边的机会，所以我一定要好好把。要若无我这世人，永远无法度挽回志文的心，所以我唔才安尼对付伊，我是不得已的。罪孽啦！谁拿阮查某囝的感情，就爱行到这款的地步，爱牺牲别人的性命，才有机会得到家己的幸福的未来。妈，是嘞，我知影是我唔对，我有答应你，要重新做人，袂阁去做出伤天害理的代志。啊，毋过我嘛真痛苦，我一路行来，敢若想要得到幸福这两字，毋过我安怎打拼都是得袂到。所以我才唔甘愿呢。是啊，我甲你生做这么水，生互你智慧，生互你有一粒坚强的心。我咧尽心尽力咧栽培你，即摆所有一切，所堪袂你命运的创治。天公伯啊！你有看到我这可怜的查某囝？你是安那要咧创治伊？是安那你一点仔幸福拢无爱予伊？敢讲真正是水人无水命？那呢？就把我所有的福气哦，拢予伊啦。我孕育的痛苦较无奈，拢互我一个人担就好啊！妈，韵如，你已经无回头路啊！你知无？我知影。你知就好。不过我是你的妈妈，所以你的罪过，妈妈甲你做伙担。妈，你意思是你要支持我完成婚礼？啊无咧，
拄则拄着迄个状况，我若无听你，我就家直接吐破就好啊！妈，你即马是咧讲什么话？咱做爸母的，敢袂当为着查某囝的幸福，就同意去伤害无辜的人？我知影韵如做毋对，啊，毋过我毋是无条件支持伊。韵如，你可会记你妈妈甲你讲过的话吗？真心才会当换真心，可会记得无？我会记得。这场的婚礼，妈妈勉强答应，不过你要答应妈妈，婚礼结束以后，你要甲志文讲出真相，这所有的一切，包括你无破病，啊，搁你安那伤害美琪小姐，你一定要老老实实甲志文讲。而且诚心诚意求志文的原谅，最后，佮用你的后半世人的去弥补这所有造成你幸福所有的人，包括志文、美琪小姐，啊，佮林家所有的人。一定要答应妈妈。我答应你。有你这句话就够啊！妈妈陪你爬到行一逝，就算妈妈死以后，上刀山落油鼎，妈妈拢袂后悔。妈，花哈，好啊，莫阁讲啊！我知影我是一个自私的妈妈，我只要韵如会当幸福，免我做啥我拢愿意。你若是甲志文讲，毁掉韵如的幸福，我是绝对袂原谅你的。